兄弟们，虽然我是法师万花筒，但是上官玩这个英雄，我是真的玩不明白。你们看我飞这个狄仁杰，虽说把他给飞死了，但是差点儿就被他一换一。像玩这种需要手法的英雄，你如果想玩好，那就必须用大把的时间去练他。而我的婉儿玩了几十场，技术是没练出来，倒是练出来了一手好厨艺。今天就来给你们展示一下。这牛魔浪了一下就被两人追着打，那我肯定不能坐视不管，我直接开启狂暴化身射手就 A 他们。西施被打出闪现了，想跑，一二技能拿下。注意看，我这么点血还被孙膑套了炸弹，你们肯定以为我必死无疑了。哎，我有恢复血回来了，哎，被打断了，跟西施一换一了，不要紧的。我这一扭头又发现了三个落单的，直接起飞。我敢这么飞并不是因为浪，因为我相信身后的队友。上吧飞，别让我失望啊，对面都被我打残了，凭借飞的收割能力就只能收割一个西施吗？哎呀，怎么又跟他一换一了？我老是跟对面一换一也不是个办法，看来还是要稳重一点，所以我选择直接越塔。这把狄仁杰都给吓出闪了，看来他没发现我大招断了，赶紧跑赶紧跑。太好了，终于不是我跟对面一换一了，而是我队友跟对面一换一。这孙膑，又是你拿了我的一血，求你了，给个面子，装作没看到，让我回家吧。你不放我走，那我自己走，我大招好了，再见。耻辱，太耻辱了，被一个辅助追着跑。为了洗刷耻辱，我又来下路抓人了。这次我们打对面一个出其不意，用一技能快速接近，接狂暴，接沉默，接被定住，接等死。怎么感觉更耻辱了？下路不好搞，我们就得搞上路这个项羽。我先上大招飞起来，规避项羽的霸王斩，快来呀，补伤害！你来了，哎，我不是这个意思。可恶，这队友不听话，对面怎么那么听话？观察到他们的视野了，他们必定往蓝区走，目标是这个蓝猎王。一技能起手，被推了根本不慌，等我们飞起来。完了，兄弟们，我这几波小失误下来，对面已经不把我当人了。这狄仁杰半血就敢在我面前晃，必须尿死他以解我心头之恨呢。这杀了个狄仁杰，自信心瞬间就起来了。再来飞个西施，咦，这都能吊住我，不错嘛。完了，大招没了，帮我挡一下牛魔，谢谢。哎，不是，这什么意思？这逼牛魔怎么还我呢？兄弟们，看到没有？努力就会有回报。敌方终于推上高地了，项羽残血了还敢浪，直接飞他，你就会发现项羽的血更多了。完了，我要死，但是没事，我们把狄仁杰换掉了，接下来将是我队友的战场了。吐了，这 BGM 成了给项羽放的了。看完了不妨点个关注，每晚7点直播，不见不散。